秋田犬才三个月就不想理我了。胖虎胖虎，吃饭了。 Sit、Sit。 哇，好乖呀，来吃吧。这是在开挖掘机吗？慢点吃啊，我帮你买，你慢点吃。胖虎吃完了。好，那我也开始吃了啊。哎呀，我就随便吃点这个吧。你这叫随便吃，那我刚才是吃了个寂寞吗？先尝尝这个，看这烤肉多香呀，是吧？真的看不下去了。哇，胖虎快看，你能不能别再烦我了？我想静静。生气了。我不是人，但你是真的狗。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，再给你加点餐啊，再给你加点餐好吧。谢谢观赏，记得关注哦。